大家好，我是 Kenji 老王，欢迎来到频道。我喜欢自助旅行，也喜欢用镜头记录下这些美丽的画面。去过这么多不同的地方，印象最深刻的仍是2019带着爸妈去日本东京赏樱的自助旅行。我们自驾去了河口湖，还住在了富士山脚下，真的是一次很棒的体验。在这边与你分享这段旅程，那就一起来看看影片吧。终于来到这一天了，爸妈出门前还帮大家求了平安符。我记得上次跟爸妈出国已经是我国小的时候了，他们忙于工作，加上以往不像现在自助旅行这么方便，所以呢就一直想找个机会带着爸妈及全家人一起去旅行。这次也很幸运的买到了3月底东京樱花季的来回机票，台币8000有找，真的很划算。缺点就是呢，去程的班机是凌晨2点的红眼班机，所以我也再三的跟爸妈交代，前一天一定要睡饱一点。如果坐不下怎么办？再买一个位置啊，不然怎么办？妈妈因为没有坐过廉价航空的关系，我们也一直很担心她坐起来会不会太小太挤。抵达成田机场，还没到大厅就先看到一整排的扭蛋，小朋友看到一定是疯掉了。可能是第一个。把蛋丢回去好不好？第一个。这一次我们选择入住的是上野公园旁的 APA 平价酒店。简单的check个in之后呢，我们就即将前往今天的第一个景点——东京必访的浅草寺。浅草寺真的是东京必访的景点，又有樱花的加持下，整个是美翻的。但是人潮也真的是满到很可怕。你头卡就卖哦。71耶！抽签师是在浅草寺蛮热门的参拜活动，只要100块日币的香油钱就可以来抽个签师。后来发现浅草寺的胸签几率蛮高的，不过没关系，抽到胸签之后可以绑在寺庙这边祈福，替你转凶为吉哦。好来，阿记一摆，两一粒，一粒就够啦，如果加一粒。当然，一兰拉面也是必走的行程，带着妈妈来吃，对她来说这一切都非常的新奇。吃完拉面之后呢，我们就顺路走到晴空塔去走走逛逛啦。如何？好吃啊？好吃吗？多厉害！第一天呢，因为比较累，所以我们也就早早让爸妈回饭店休息了。老婆呢，也因为有孕在身，所以也在饭店休息。我就自己一个走到饭店对面的上野公园拍拍照。没想到这边比外面还热闹好多人坐在樱花树下喝酒聊天，气氛很不错呢。住在上野公园的好处就是一早起来走到对面就可以赏樱了，是不是很棒呢？爸爸妈妈在哪里？安琪琪，你今摆伫倒？来，你敢知你今摆伫倒？上野公园。哦，爱讲赏樱花。啊，台语跟我讲。台语叫做上野公园。哦。看樱花。哦，看樱花，行。想说那就来拍一个大合照吧，但是人潮众多的情况之下，也会有不可控的情形啊。就这样一个日本小朋友穿进了，但是我也得到一个非常可爱的画面哦。炸牛排了没有，上次就想吃整个上野公园逛下来，其实要花不少时间，不过周边也蛮多小摊贩，可以买一些小吃解馋一下哦。你今仔食啥？介绍者。阿姨。无啊，我甲讲我的口头毛，我的囡仔，我唔知怎么办。妈妈正在分享，昨天因为手机突然没有网络，无法与我们联络，后来自己去柜台请服务人员打电话到我们房间的过程，真的很有趣。上野公园呢，每一区都有不同的风格，有一区呢还停留着很多可爱的行动咖啡车，另外有一区是可以野餐的，也有人一早就躺在这边占位置，真的很特别啊。离开上野公园之后呢，我们来到了千鸟之渊，
这里也是一个非常热门的赏樱景点。我们到的时候呢，基本上樱花也开了8、9成了，真的很美。可惜呢，天气有点阴阴的，不然就更加分了。你看，爸妈在拍照笑得多开心啊！这里呢，最大的特色就是可以边划船边赏樱，可以从湖畔呢直接看着樱花，多么浪漫啊！都来到这边了，不试试吗？买完票后呢，就会有工作人员引导你上船，你可以选择一般的船或者是脚踏船。后来我们选的是脚踏船，那就来看看我们开船的样子吧。阿姐在干嘛？开船，他会开船。我的感想是真的不轻松啊，开起来真的蛮累的。但是从湖畔看樱花真的很棒，因为樱花树呢就围绕在你的周围，拍起来也很美欸。老婆怀孕。除了宣传我老婆怀孕之外呢，我这边还有个小技巧可以跟大家分享，可以互相拍照，才拍出樱花围绕的美哦。另外要离开前，天空终于放晴了，出现了蓝天，对嘛？这样才像仙境呢，超美的。千鸟之渊的旁边就是靖国神社，这边也是赏樱的景点之一，也可以来看看哦。离开千鸟之渊之后呢，我们就来到了近期很热门的木黑川。木黑川，赏樱哦。水吧。水。花草莓白酒，对吗？我们先吃一口这个尝尝看。哎，滴到镜头了。其实还不错哎。木黑川其实真的蛮好逛的，樱花美，而且又有好多特色小吃，有种逛不完的感觉。另外还有个重点，2019年日本名建筑师隈研吾联手星巴克在这边打造了一间超美的星巴克旗舰店。其实我也是来日本前才看到这个新闻的，想说这么巧，那就来喝杯咖啡吧。结果呢，因为门口有人数上限管控的关系，我抽到号码牌是6239号，代表什么意思呢？就是代表我至少要3个小时才有机会进去啊，也太夸张了。后来我们就放弃了，直接前往下个景点。这边呢，我也蛮推荐下午的时候来的，因为你可以拍照3种不同的樱花景：早上的、傍晚的，还有点灯之后的樱花。晚上呢，就在松屋解决晚餐。每次来到日本呢，不知道吃什么，我就会来松屋吃饭，因为呢，真的是便宜又好吃，是个非常好的选择。入夜后，中目黑的人潮变得更多了，真是想念这样没有疫情的日本。还好我在2019就带着爸妈来到日本旅行，不然谁又会料到2020的那些惨况。今天的最后一个行程，我们来到了六本木展望台，想带爸妈来看看当初我第一次来东京看到最惊艳的景色——日本东京铁塔夜景。谢谢看到影片最后的你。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分享。下一集呢，我们即将自驾前往河口湖，还一起住在了富士山脚下的民宿。别忘了开启小铃铛，就会收到新影片通知哦。那我们就下集见喽。